弟们，朋友圈最近是不是被刷屏？鲍威尔要放水了，9月降息板上钉钉，抄底时刻到了，是不是差点冲动把银行卡里的余额全砸进去了？今天我得给大家浇一盆冰水，你们很可能被市场骗了。现在这场狂欢其实是建立在一个巨大的误读之上，而这个误读迟早会让那些盲目跟风的人血本无归。我是财经听冯说，专门带你拆穿财经事件的伪装，揭开背后的腥风血雨。今天这期你要是能耐心看完，一定会彻底颠覆你对全球经济的认知。别犹豫，点赞订阅，咱们直接开整，别急着欢呼。鲍威尔讲话，你真听懂了吗？要搞明白这事，咱们得把鲍威尔在杰克逊霍尔年会上的发言逐句拆开。注意，他在台上说的每个字，绝不是随口聊天，而是处处藏着玄机。演讲一开头，他就扔下一句话，立刻点燃市场。美联储在保就业和控通胀之间的风险权衡已经要发生变化，政策立场必须调整。当时交易员什么反应？差点把咖啡泼键盘上。要知道，美联储一直维持所谓的限制性政策，说白了就是故意提高借贷成本，让企业不敢乱扩张，让老百姓不敢乱消费，本质是踩刹车。可这时候，鲍威尔突然暗示可能要松刹车，甚至踩油门，市场直接嗨了，降息要来了，快买股票。但兄弟们，你们只听了要调整，没听懂背后的心虚。就像一个朋友跟你说，最近手头紧，得想办法。你以为他要去搞副业，结果人家其实是想跟你借钱。一个想办法，表面轻松，背后心慌。鲍威尔这话正是这种味道。紧接着，鲍威尔聊到了劳动力市场，还整了个新词，奇特的平衡，听上去挺高深，其实是障眼法。我给你翻译成人话，眼下的失业率看似稳，企业招工和老百姓找工作刚好对上，但这根本不是健康平衡，而是互相缩着凑出来的假平衡。举个接地气的例子，我们小区门口那家连锁超市，疫情前天天挂着急招收银员、理货员的告示，周末结账都得排长龙。可现在呢，招聘启事早没了，2个收银台开着就够用，也没人挤破头来买东西。你以为这是供需刚好对上了吗？错，真相是附近工厂裁员了，大家兜里没钱，不敢多买，所以超市也没必要招人。同时，很多人嫌工资低，干脆不找工作，靠救济过日子。这种局面，超市老板能睡得安稳吗？当然不能，这不是稳定，而是双向萎缩，客人少，员工少，看似风平浪静，实则暗流汹涌。鲍威尔在讲话里已经点明，就业的下行风险正在累积，随时可能爆发为大规模裁员和失业率激增。换句话说，他之前敢死盯通胀，是因为就业还能撑得住，可现在就业这条腿已经打颤，他不得不转身先保就业。市场把这当成鸽派狂欢，其实更像是提前拉响警报。再往下听，鲍威尔谈到关税和通胀时，突然换了个口风。这一次，他第一次说出关税对物价的影响只是一次性冲击。兄弟们，这句话可不寻常。以前他说起关税，总是强调风险很大，可能让通胀继续抬头。而这次180度大转弯，还搬出一个所谓的超核心通胀指标，把关税因素剔除掉后说，其实通胀在往下走，表面看挺让人安心，但你要细琢磨，就会发现问题。眼下商店里卖的东西大多是库存货，用的还是以前没加税的原材料。换句话说，关税的真正威力还没完全显出来。举个例子，你现在去 4S 店买2025款的新车，用的钢铁和芯片都是去年没加税时的存货，可等到2026款车型上架，那就是货真价实的加了 30% 关税的原料造出来的，到时候价格怎么可能不涨2-3万？不仅是汽车、手机、电脑、家具，只要靠进口零件的产品，明年统统要变贵。这就是潜在的2次通胀爆发。鲍威尔心里当然清楚，只不过他没点破，而是留下了一句模棱两可的：关税影响的广度和深度还需要观察。这可不是鸽派，而是典型的怕市场慌，先放个烟雾弹稳住情绪。最后，鲍威尔抛出了一颗重磅炸弹：美联储要调整货币政策框架，从过去的平均通胀目标制回到长期盯住 2% 的硬目标。什么意思？以前的玩法是，只要平均下来差不多就行，哪怕有时候通胀高一点，也能用之后的低点去冲抵。就好比学生考试，这次考砸了，没关系，下次考好点，平均分拉上去就行。可现在的玩法变了，每次都必须考到80分，差1分都不行。看上去是政策更灵活，实际上是留后手，因为鲍威尔担心未来通胀压不住，一旦关税冲击全面传导，他必须有理由再次收紧，而不是让市场觉得他彻底转鸽。注意到没？
当市场一片欢呼要宽松了的时候，坐在台下的那些顶尖银行家和基金经理，一个个表情凝重，没一个笑的。第二天，斯坦福的顶级经济学家 Jonathan Levin 直接点破，你们全读错了。为什么？因为真正懂行的人听的不是降息这2个字，而是讲话背后的语境，是鲍威尔没明说的潜台词。整篇讲话本质不是派糖，而是一份写满了焦虑的病危诊断书。鲍威尔此刻的身份不是圣诞老人，而是 ICU 急诊室里手握一支救命针的医生。你仔细想想，鲍威尔现在面对的局面就像一个医生站在 ICU 病房里，手里只有一针药。左边的病人是就业市场，表面看失业率低，好像挺健康，但里面其实已经烂掉了。企业不愿招人，很多人也不愿找工作，随时可能爆发失业潮。右边的病人是通胀，看似稳定在 3%， 可体内埋着一颗随时会引爆的关税炸弹，一旦爆发可能瞬间回到 6%。这时候左边病号在催，快点给我打针，不然我撑不住了。右边病号警告，你敢打，我立刻炸给你看。鲍威尔现在走的根本不是一条大道，而是一根架在深渊上的钢丝，往左偏一点，就业崩；往右偏一点，通胀飙。可市场呢，看到他暂时还走得稳，就开始开派对，欢呼，太好了，医生要给药了。可这不是荒唐吗？要是真是救命针，那说明病人情况已经危险到极点了，你还能举杯庆祝？更残酷的是，我们已经被美联储惯坏了。过去10几年，我们形成了一个条件反射，降息等于利好，等于股市大涨。2008金融危机，2020疫情，全都是美联储放水把市场拉上来的。久而久之，大家一听降息，立马想着冲进去捞钱。可这一次完全不同， Levin 教授已经讲得很明白，这次的降息不是庆祝胜利，而是止血自救。它不是给健康人打的兴奋剂，而是给濒临休克的病人打的急救针。换句话说，以前降息是分享成果，这次降息是填补窟窿，一个是发红包，一个是借钱周转，效果能一样吗？还有一个细节，很多人没注意，鲍威尔在讲话里加了一句，货币政策没有预设轨道，翻译成人话就是别想当然了，什么9月降息，12月再降，统统没有定数，我们只能走一步看一步。为什么他要这么说？因为美联储内部已经分裂到几十年来少有的程度。还记得7月议息会议吗？只是一个维持利率不变的决定，居然就有2位理事投了反对票，这是自1992年以来的第一次。什么意思？就像一个家庭讨论晚饭吃米饭还是面条，结果父母吵得脸红脖子粗，一个坚持必须吃米饭，一个死磕要吃面条，完全谈不拢。反对票的理事认为通胀没压下去，不能松，支持的则强调就业风险太大，得赶紧准备降息。顶尖的决策者都吵成这样，你还敢指望未来政策一路宽松吗？很显然不会，未来的路径只能是跌跌撞撞。这个月口风是要降息，下个月通胀数据一上去，立刻改口的缓一缓。这个季度说降50个基点，下个季度就业数据暴跌，又变成降75个基点，市场会被折腾得晕头转向。所以现在大家幻想的那条平坦的降息大道，现实中根本不存在，前面全是坑，还罩着一层迷雾。你以为跟着降息买股票能大赚，实际上是闭着眼往坑里跳。今天涨了，明天美联储一改口，立马打回原形。说到这，最关键的问题来了，作为投资者，我们该怎么应对？我给大家3条建议。第一，扔掉降息等于利好的老思维，把这个等式从脑子里彻底删掉，换成降息等于警报。以后再看到美联储要降息的新闻，别条件反射的想着冲进去，先问自己一句，他们为什么要降息？是不是经济撑不住了？就像朋友突然跟你借钱，你别先想着借出去能收利息，而要先想他是不是快还不起了，保持警惕，才不会掉坑。第二，别梭哈，现金是你的退路。很多人现在恨不得把所有钱都砸进股市，觉得9月不买就晚了。可你要想，如果降息真的是救命针，那说明经济已经病入膏肓，股市随时可能跳水，就算短期拉升，也可能出现利好兑现等于利空的局面。到时候你想跑都跑不掉。学巴菲特，耐心点，把子弹留在手里，现金就是你的安全垫，市场跌了能抄底，经济崩了还能活下去。第三，别光盯着降息新闻，牢盯2组核心数据。以后不管市场多热闹，就看这2个：非农就业，关注失业率是否飙升，新增就业是否骤减。核心 CPI 一旦突破 3%， 说明通胀压不住了，这才是经济的心电图。就业崩就别碰股票，通胀炸再涨也别跟风。除此之外，记得分散配置，黄金、短债这种防御性资产必须要有，
黄金能抗通胀，短债波动小，股市跌的时候，他们能帮你兜底。投资就像打仗，枪要有，防弹衣更不能少。兄弟们，投资的世界从来不是非黑即白，眼下的狂欢可能正是陷阱，一片悲观中，也许反而潜藏机会。鲍威尔这次讲话不是给市场递上一份利好通知书，而是抛来了一道思考题。真正的危险就在那些看似最简单的解读里，别人都在欢呼的时候，你要学会冷静。我知道现在很多人害怕错过机会，生怕晚一步就踏空，但别忘了，投资这事儿，先保住本金，比一夜暴富重要的多。就像开车，你光盯着别人的车猛踩油门，很可能直接撞墙。只有稳住方向，掌握自己的节奏，才能安全到达终点。今天的内容听上去可能有点泼冷水，但我的目的不是让你恐慌，而是让你清醒。如果这期节目能帮你避免一次冲动抄底，或者帮你看穿一次市场的假象，那就值了。也请你点个赞，把视频转给身边正在炒股炒美股的朋友，让更多人别被市场的狂欢骗了。最后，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在你看来，鲍威尔的降息是救命针还是兴奋剂？你现在手里是现金多还是股票多？欢迎在评论区聊聊，咱们一起讨论，一起避坑。